老板，乔森在吗？他不在。哦。咋的？你跟这个脸上带疤的那个一伙的？是，也不是。说得来呢就唠唠，说不来我就喝我的小酒。哎，嘿，这上岁数的是比这年轻人的讲究啊。那老乔啊，在我们家呀，喝了20多年酒了。那时候还是我们家老爷子管店的。老乔那时候啊，刚离婚，穷困潦倒，身上啥没有啊。我们家老爷子经常赊他酒喝，在我们这儿喝酒的都是下酒楼的，啥能耐没有。哎，有一样专门打听四面八方的小道消息，这老乔能耐。人家就知道这帮酒鬼谁说的对，谁说的错，谁的真，谁的假。再往后来呀，大家伙就发现，这老乔的消息非常准确。哎，就老多人啊都上他那儿打听消息去，在他那儿打听那玩意儿啊，准证。从开始啊6钱，再往后6块。8块、9钱，再往后，一条消息上万，老乔就这么起来了。哎呀，我们家呀，就仗着他这点能耐，把这小店一直维持到现在。这按理说啊，受到你家2代人的照顾，他每笔买卖不该给你提成吗？我得意老乔这样的人，知道吧？他讲究，他是啥？光卖消息，不管别的事儿，那啥也得讲究吧？我是光卖酒，不管那消息的事儿。嘿，你不知道啊！我告诉你，我就给你们这类人讲故事，那就说不准卖出去多少缸酒了。他多长时间没来了？哎呀！这可有个把礼拜了吧？老乔是这样的，他要是没病天天来，哎，有病那真来不了了。不过这回啊，这回病逝时间长，好像，我还打算找个日子把这店停了，看看他去。你知道他家？老乔住的地方，所有人都知道。陶家窝嘛，长青砖厂边上啊，有个小2楼。上了2楼，第一个屋就是。像他这样身份的人，人人皆知他住在什么地方，不会有危险吧？你放100个心吧，我告诉你，多少人都指着老乔的消息活着呢，整老乔。我告诉你，黑道上都有话，谁要敢整老乔，就是跟东3省过不去。他哦，正常指派工作，不是潜规则啊。我认为，即便是关洪峰现在不在支队了，
你也应该派人盯好他。哎呦，人都不在京港了，盯个毛啊！哎，你闺女刚送他上的飞机。送他啊？他去哪了？说是长春那边有个什么技侦的高级讲座，人家请他过去讲2堂课。哼，找我到底什么事儿？啊，对了，从你炸膛的枪上提取的指纹，你筛查了吗？哎，你什么意思啊？搞什么名堂？老刘，你说咱俩共事这么多年了，我一路从你的下属做到了你的上级。虽说平时彼此没什么好脸色吧，但情分还是有的。这事儿水太深，我怕你淹死，别掺和。你跟我说实话，这里边是不是有你什么事儿？有没有都不劳你费心。之前孟州某集团贩枪的案子，叶方舟一直在外围时隐时现，这里边肯定有问题。我会一直查下去的，到时候一旦我要查到你在这里面有问题的话，别怪我对你不客气。老刘，记住了我这句话，你是有儿有女的人，搂着点儿。喂，我这半天听下来，就你的课讲的最精彩。你胆子也忒大了，连技侦的培训课堂都敢往里换。那个阶梯教室冷得跟冰窖一样，大家都裹得严严实实的，谁能认出来我呀？不过说真的啊，你讲的确实好，等回去了有机会多给我开个小灶啊。你干嘛要冒险千里迢迢跟过来？我觉得这整个事情感觉越来越不对了。你跑来跟进林佳音的线索，不反对，但是佳音提到的那个情报前科，黑白两道都很关注。你是说2道区那个酒铺？要不我替你去吧。你别搞得我好像生活不能自理似的。现在离天黑还早着呢。我从季杰的通讯录里查到一个长春的座机电话。你是长春的吗？对，我和吉林的特勤人员了解了一下，这个座机电话是长春2道区一个小酒铺的。这个小酒铺啊，在当地是很有名。怎么讲？东北那边有一个著名的情报掮客，叫朴森。这个人中立刻板，情报呢以准确而著称。他的情报总是一口价1万。这个人呢，从来不参与任何违法交易，所以说在黑白两道上呢，都有很好的口碑。我想集结背后的买家不出意外啊，就是他提供的。这个朴森啊，哎呀，从来不用手机，但他总是在固定时间去那个小酒铺。我现在去会会他，啊。喂，喂。老大，长一口。既然来了，就整一口。来了，苏轼，脑袋。啊。来，先整一口，暖和暖和啊。来，花生米不要钱，糖蒜1块。你这磨自个儿家，你看那头发，冲哪儿是吧？阿姨，老板，乔森在吗？
他不在。有人吗？乔森，乔森，哟，走。照这么喝下去啊，压在柜上的钱恐怕就不够了。找着好哥了？他手下人说，3、4天前在红旗街那边见过乔森。红旗街？红旗街那边老乱了，老乔上那儿干啥去了？甭管他乱不乱的，好歹没一竿子给我支到后3家子。哎呀，不是那小子吧，忒不讲究，你这人话也不会好好说啊。还有那天有好几个，那都是背了案子的，你看他那做派，那就跟公安似的。你这好几个都是偷家伙呀！我把他打发走了，我跟你说，我那是救他了。再说了，他后来吧，他这不来了吗？乔森这条线索你是怎么知道的？林佳音在殉职之前跟我提到过这个消息，你呢？我是顺着季节手机上的来电显示号码查过来的。有人在红旗街见过乔森，我查到了一些线索。关队啊，是否感兴趣去一趟呢？他的眼睛，不光眼睛，连耳膜和舌头都
这一路上，他全凭着自己的直觉摸到我这里来，这简直就是个奇迹。不是说在东北，没人能把他。是啊，不管谁干的，不过他们确实没有伤害他的性命。时间正好，抓紧时间回去收拾一下，还能赶上最后一趟去京港的飞机。你帮我跟大哥解释一下，长春那边我也不知道他们会查到这一步，但请大哥放心，我会想办法补救，挽回局面。你帮我转告大哥，这次不管搞出多大动静来，我都会自己收拾干净的。我告诉你，姓关的他必须死，怎么死不是死啊？行了，事后我自己跟大哥说。等下了高速，关老师，你想去哪儿啊？我送您。我现在已经不是支队的顾问了，你用警车来接我，是不是不太合适啊？关老师说话的口气越来越像刘队了呢。说到你父亲，我这次在长春终于能有机会跟他坐下来好好聊聊了。你知道吗？天下的父母其实都一样，自己的儿女功成名就是一回事儿，他们更希望看到的是自己的儿女能够平平安安的过一生。喂，关老师，周队找您。喂。哎，我说老关啊，电话都不接了，啊？现在找我什么事儿？你去长春有什么收获，分享分享呗。
见了面再说吧。我还要去支队附近办个事儿，等办完了直接去找你吧。哎呦，那你得抓紧啊，天快黑了。我先走了，一会儿回支队。好。天马上就要黑了，咱们赶紧交接吧。走。关队，找我有什么事？我去长春调查的结果，你大概都了解了吧？和我有关吗？简单点说，随着调查渐渐的深入，叶方舟可能还有他身后的势力，一定有所察觉。事情到了这个局面，所有涉事的人员其实都存在人身安全隐患，我需要你的协助。好吧，说来听听。放心吧，我尽力而为。那就多谢了。方总，找我有事儿。来，给你买的。给我买的。谢谢啊。爸，谢谢您，要注意身体。奶茶要记得趁热喝哦。小周，哎，周队。关老师回来了吗？啊，我正找他呢。不知道。哎，不过他好像刚才和我说一会儿会来队里找您。刘队看见了吗？哦，他应该回办公室了。哦，哎，对了，你把213那个物证调出来，一会儿我要看。嗯。哎，周，王哥，周队让我调一下7173号物证。吴征家灭门案。啊，周队长调这个，怎么又要翻过来查了吗？上意难测呗。来，用个记吧。谢谢王哥。一哥，怎么样了？妈的，还不来人？还不来？大哥，他说那个，别他妈管大哥了，我现在都自身难保了，就差这一下了。哎，终于来了。哎，老关，哎，等一下，咱就别回去了。我刚跟老刘治了一肚子气，咱哥俩溜达溜达去。
啊？走。叶哥，你疯了？那可是周巡呐，这可是公安局门口，你要在这儿开枪，大哥要是知道，是再也不会把我们兜着的。也就是说，这回你去长春，算是彻底坐实了叶方舟的嫌疑。那你觉着，如果把姓叶的小子能够抓住，当然，最好连同他身后的什么人一起拎出来，对你弟的案子会不会有帮助啊？当然有。希望抓到他们以后，一切就都能真相大白了。反正我是相信我弟弟是被冤枉的。你当然要这么相信才对，但很可惜，我不相信你是被冤枉。周迅，你是不是想抓我弟想疯了？关宏宇，别再隐瞒了。上次在水房里拿枪指着我，还记得跟我说了什么吗？谁想到你也在这儿？你他妈也没想到要让我拿枪指着这一天吧？我再给你提个醒儿，上次在公交车上发生的事情，你也应该知道吧？千万别乱动啊！我这枪一走火，不定打到谁身上。百密一疏啊！你们哥俩在我眼皮子底下演了这么久的双簧，却因为这一点点小的失误，在水房那次，你并不是第一次拿枪指着我。当然，你以为是，这也没错，因为上一次是你哥。原来你要找我哥，聊的就是这事儿。你一直对能抓到我，真是有执念。事已至此，别的我也不想多说了。我就想告诉你，如果在你心里我是杀人犯的话，或者换句话说，如果吴征那一家5口是我杀的，那天在水房，我手里也不差多你这一条命。宏宇，能不能答应我，以后不跟那些人鬼混了？咱们好好过日子，行吗？行，我向你保证，以后呢，只跟着你鬼混，行了吧？不许骗我啊！我不骗你。我在街面上耍这几年呢，虽然都是小打小闹，但也承蒙各位的照顾。这眼瞅又是1年了，我琢磨，我这岁数越来越大，也该收收心了。我打算以后本本分分过日子。从今儿起，12点以后，咱北城街面上就没我关宏宇这一号。
一个是向各位表示感谢，再一个跟你们道个别，先干为敬，啊。出来。关子，要不是认识你这么多年，哥哥我还以为你跟我闹着玩呢。咱们不是居委会大帽，思想工作，咱们就抛一边。兄弟，给个痛快话，有商量吗？我也不瞒你，这钱不是你的就是我的。你要是把它收了，舒舒服服的入行；我要是把它收了，就得按规矩纳投名状啊。你好好想想，不要让哥哥太难做。是难做人呐，还是难做狗啊？干他！干！站！别跑！别跑！站住！喂，他妈的，这小子他妈翻脸跑了！喂，侯宇，这都快12点了，你怎么还没回来？你在哪儿呢？丫的，我可能暂时回不去了。啊？出什么事了？我也不知道，我跟一帮人，我有可能杀了人。什么？杀人？一句两句跟你说不清楚，你一定要相信我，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我不跟你多说了，我得赶紧打电话问我哥。哎，哥，你听我说，赶紧跑吧！啊？什么？出人命了！现场有证据显示，很可能是你干的。不出意外的话，天亮之前协查通告就该公布。你要么投案自首，要不就把事情说清楚，要么就赶紧跑。你说什么？真是天不绝我呀！既然这样，咱们再推一把，让他们整个长风支队都瘫痪。这样，你听我说。你被通缉是因为杀害了吴征一家5口。你知道吴征是谁吗？说心里话，我都不知道怎么就莫名其妙成了杀害一家5口的通缉犯呢。你们哥俩信息不对称的地方还不止一处。吴征是我们的人，他是市局的卧底。他们一家遇害的那天早上，我们还通过电话。他跟我说有一个不得了的发现：长风支队被犯罪集团渗透了，而且延伸到了级别很高的程度了。吴征既然是市局的人，为什么会跟你通电话？因为我是他的牧羊犬。我的羊死了，而且死了一窝。从现场证据上看，杀他的人就是你。但从现在开始，我不得不重新考虑这个问题。重新考虑，你想怎么样？
周巡，你因为被举报涉嫌谋害刘长勇副支队长，现在市局指派海港支队调查此案，决定对你采取拘留措施，带走。 心脏病、脑溢血还是中风啊？到底什么症状啊？就是我们看到的时候就已经……哎，刘队是昨天的夜班代班领导，可能是在办公室批阅文件。值班那天晚上，很多人都去陪楼宿舍睡觉去了，办公的人差不多有10来个人左右吧。我刚上厕所回来，周队正在往楼上去。 我还跟他打个招呼。我们也是听见他们俩吵起来，才知道周队没有走，也不知道他们是为什么原因吵起来的，但确实吵得很厉害。你有听到他们争吵的内容吗？就1句半句的，也没听太清楚。是什么？你他妈这是找死！大概就这一类的吧，应该都是气话。我拿着报告去找刘队审批，结果一进门就发现他倒在椅子上了，那个时候他就已经昏迷了。往救护车里推的时候。 我注意到刘队的指尖有些发青，口鼻中有刺鼻的辛辣味道，牙床和舌尖出现了很多密集的小水泡，属于非常明显的中毒症状。18点37分，总队接到了长风支队的紧急举报，说副支队长刘长勇与原支队长周巡在发生冲突后不久中毒昏迷，人已拉去抢救了。毒源锁定为他办公桌上放置的一杯花生奶茶。监控显示，刘长勇与周巡发生冲突之后，周巡离开，回到了自己的办公室。几分钟后，刘长勇离开。 随后，周巡独自一人又回到了刘长勇的办公室内，并且停留了1到2分钟后离开，步行走出了刑侦大楼。与此同时，刘长勇回到了办公室，几分钟后，他晕倒在自己的椅子上。你看，所以呢，可以确认周巡的作案嫌疑了吗？在毒源的杯身上，我们发现了新进的3组指纹，第一组是刘长勇的。 第2组是长风支队的刑警周书彤的，还有1组就是周巡的。核实得知，刘长勇和这个周书彤是父女关系，这杯花生奶茶就是他买给他的。非此即彼，是不是只要排除了他的女儿，就可以确认是周巡？关于指纹的鉴定，市局的同事发现了新的疑点。现在我们查出，周书彤的指纹只在杯身上有。 而刘长勇和周巡的指纹，不仅杯身上有，杯盖上也有。那么换句话说，除非刘长勇给自己下毒，否则打开杯盖做手脚的，应该只有周巡。好的，我知道了。等有进展的时候随时联系。好的，关队，随时电联。宏宇向我描述过当时的情形，别的不说，他正和宏宇了解从长春调查回来的线索。 当时他的表情、语态都非常的轻松自然，不像是刚投毒害过人的样子，对吧？刚才说的事别跟你哥说。从之前有过2次意外之后，周巡就一直在暗中追查长风支队内有没有被犯罪分子腐蚀或者渗透的刑警。从现在的情形来判断。 他侦破的方向是对的，佳音，你准备飞长春吧，务必要保证乔森的安全，他可是咱们手上最有价值的证人。哎，关队，你们2个先到车里边等我。好。 小周他，谁都知道不该在这个时候询问家属啊。不过没办法，市局盯得紧，老白压力也大。我这算是上车下派吧。还好你们没把他给定成嫌疑人啊。按正规处置啊，他是刘长勇的直系亲属，又是买送奶茶的人，所以嫌疑最大。不过也恰恰是如此啊，
所以在最一开始就排除了他的嫌疑。他怎么跟你们说？这孩子倒挺坚强的，脑子也清楚。据他的回忆，他是在支队南侧的85度C 面包房买了2个面包和2杯饮料，2杯饮料当中1杯是咖啡，1杯是花生奶茶，然后就开车回到支队，把面包和奶茶交给了刘长勇，自己回到办公室收拾了一下，就去食堂喝了半碗粥，然后就去佩楼的宿舍休息了。能确定那杯花生奶茶是被投了毒吗？技术队的初步检验结果是生汞混合物，不过和刘长勇中毒是否对症，还得等验尸结果出来。这不，法医正在征询他和刘队家属的意见吗？那也就是说，这杯花生奶茶从小周拿到手一直到交给刘长勇，这之间就没易过手是吗？从周书彤送完奶茶到刘长勇中毒昏迷，这中间只有老周2次出现在刘长勇的办公室，所以这个结果对老周可不怎么有利啊。难道这个凶手就认定刘队一定会喝那杯花生奶茶？或者说，凶手确定小周不会喝那杯花生奶茶？接着联系。好嘞。好了，你们看啊，这个人他来了，进去了，买完了，出来了，没了。那这能有什么帮助？看不到他车吗？根本拍不到。面包店门口它有盲区，它停在外面了。哎，你看这人怎么又回来了呢？这是手机落在里边了。不管是因为什么，他回面包店手里没拿着饮料。能不能找其他角度的监控？我想看到车。峰哥，这我已经尽力了。这面包店附近的交通监控、安防监控，所有的监控都在这儿，没有一个能拍到那辆车的。就包括你在他车里的时候也是这样。这个面包店门口，它这个监控就是有盲区，你这能怎么办呢？怎么？老周。赵伟，他是坐着，我也没问你。这样，我来问，你们进。昨天晚上，你都干什么了呀？昨天晚上老刘出差回来，然后我让他帮我值个夜班，然后头6点我找他说点事儿，然后6点之后我就离开支队了，然后在门口碰见了老关，我和老关随便聊了几句，大概其就是聊了聊，希望他能继续回来当顾问的事儿。对，哎对，然后你们就来了，就把我带走了，我当时都不知道老刘出事儿了。那你和刘长勇见面的时候，都说了些什么呀？我们就是说说他在长春得到的那些线索，该怎么往上汇报。你们队楼里的其他人都听到你和刘长勇有争吵，是因为工作汇报意见的不合？因为什么我想不起来了，但我们俩不一直就不和吗？这就不用记，该怎么记怎么记，全队上下都知道我们俩不和。但是老刘是我们支队的人，我周巡的枪口向来是冲外的，绝不冲自己人。那你又回到刘长勇的屋里边，又看见他桌上放着一杯奶茶吗？当时没有，我第2次去的时候，我才看见他桌上放着一杯喝的。当时我特别困，我以为咖啡呢，我打开一闻，不是啊，奶不兮兮的，我就放那儿了又。那就是说，你承认你在和刘长勇发生争吵以后，又在他不在的情况下，单独的进入过他的办公室，对吗？
我去的时候也不知道他不在办公室啊。你和他刚吵完架，你又回去找他，为什么呀？事儿没说完呗，还能为什么？然后你就离开了支队。对。你们俩先出去一下，我和老周单独聊两句。抽队啊？出去。这么多年兄弟了，我也就不绕弯子了。刘长勇的死，到底和你有没有关系？有关。喂，说什么大的时候听不见？啊？没有人。我说没人，没人，你抽调个屁呀！预审也来借人，派出所也来借人，巡查也来借人，哪他妈还有人啊？啊？你找治安队拆对吧？啊，就这样了啊。喂，哎，是我，谁？哎，老高是吧？哎，我让人过去了啊，不是什么刑事案件，就是一户人家把羊腿挂门口了。对，羊腿什么人腿啊？我告诉你，咱不说老百姓了，就是你们这派出所辨别能力太差。行，好，我知道。哎，先不说了，我这来电话了啊。啊，好，过年好。哎，好嘞，哎。喂，我周巡，啊，不是你跟台子里说，我这没有台子呀，台子都拿出去了。对，哦，马上到是吧？行，那我下去啊。喂，我周巡，啊，我没受着啊，行，那我下去看看。哎呦，别提了，今儿接了6起纵火案，没有1起跟纵火有关系的啊，行，啊，去，行嘞，好，派人，好，等着啊，去一会儿。周哥，刘队呢？刘队我不知道啊，是不是看春晚呢？没有，刚才市局那边又发了一个通告啊，110中心又给来一个案子，你说说。你帮我接个电话吧啊，我有个案子来不及了，我先下去。哎，对了，快，啊，把你那台子借我使，我这没有了啊，给我用啊，谢谢啊。哎，稍等，回话。收到，听讲。啊，远洋洗浴中心刚接到纵火报案，你们去现场看看是哪个缺心眼的把2踢脚崩到人房顶子上了啊？哥几个辛苦了啊！哎。去哪儿？疼！哎，把他全家那个暂看吧，行吧？啊，对了，会时有吃有喝，歇会儿暖和再走啊！好，辛苦啊！哎。哎，对了，刘队，那个小王刚才找您说市局有个什么通告要给您，回头再说吧。啊，好。喂，哎呀，你别着急，我还没看见传真了，我就看见现在也给不了你啊，这技术队都散出去了，就踏实等我电话吧啊。行了。哎，王，哎哥，谢谢了。哎，客气。哎，要不你把这给我啊？行，我刚看刘队出去了，一会儿我给他。哎，要是2队在那个台子里说一个灭火案的事儿，你叫一声。哎，行啊。哎，王，这是什么？哦，我刚才不是跟您说了吗？那个110中心啊，转过来一个案子，然后说是曙光4号院入室暴力犯罪。秘密报案，这靠谱吗？那谁说的准啊？领导说了算呗。行吧，那回头我给关队打个电话。啊。哎，对了，一会儿你下来时跟战宽说一声，把刚抓进来那3人分别关押，我一会儿下去问口供。行啊，放心吧。哎，走了。哎呀，不接电话呢。确切的说，从一开始
从2月13号那天开始，所有跟这个案子存在关联的人，都和他的死有关。这凶器啊，不可能是在这里面的，不用翻了。哎，你看这儿是不是少了一什么东西啊？手铐之类的东西吧？是吗？还没联系上关队啊？没有。你认识他？啊？谁？不认识，不认识。哦。回来了，周哥，周哥，周哥。哎，周哥。哎呦，关队，关队，你可回来了！给你打了好几个电话都没人接。鞭炮声太吵了，没听见手机响。哦，你怎么不在现场盯着呀？啊，我这勘察差不多了，我跟老刘吃口饭去。老刘呢？回队了。凶器都没找着，叫勘察的差不多了。凶器找着了？小高在楼道垃圾桶里找着的，上面有血迹和指纹。哎，对了，那个技术队在现场也发现了一块带有毛囊的头发，如果是凶手的 DNA 再加上指纹，那就是铁证。只要能找着人，这孙子想赖都赖不掉。关队，结果比对出来了。谁呀？什么？看看。现在这么看，这辆车用的是套牌，根据车牌号分析，这很有可能是一辆09年的海马。能从视频里看清楚司机的脸吗？现在这光线和角度实在是太不理想了，看不清。现在基本上能确定，他一直在跟踪我和周树桐。哥，你有没有想过，不管是谁往奶茶里下的毒，他可能想毒死的并不一定是刘长勇。当然，他知道周书桐无论如何都不会喝花生奶茶。要不你就再来一个花生牛奶？不用了，我吃花生过敏，一吃就长痘痘。遗传吧？啊？那倒不是，我父母都不这样，就我这样。所以说，他了解小周的生活习惯，甚至知道他吃什么不吃什么。从动机上来看，这杯奶茶不是想毒死我，就是想毒死周巡或者刘长勇。他只多买了一杯奶茶，恐怕是给某个领导。从隶属关系上来推测，关宏峰的可能性最大，而且他也不在意毒死其他人。你说，周书桐回去取手机，来回来去也就1分钟啊，凶手是在这个时间下的毒吗？姓叶这小子，我真是见缝插针不拉空。不是，但是现在咱们还不能确定这车里坐的人是谁呀？就这段时间我们追的线索，基本上都跟他有关。首先是王志革在押送途中被劫走，随后袭击支队，而王志革后来袭击支队用的那支枪，是我2年前和500遇袭时丢失的一支警枪。这起事件到最后
安婷因为被周巡看中马脚，想杀周巡，反遭击毙。而安婷死之前，最后见的人就是叶方舟。而且不要忘了，这个曾经化名为安藤的安婷，是红宇被陷害那个案的所谓的目击证人。到了金山那档子事的时候，叶方舟为什么要跟着你啊？这个点我一直也想不明白，但是毫无疑问，他对这个事儿很上心。刘长勇之前循着线索一直追到了吉林，并且找到了金山他们那次军火交易的掮客乔森，而乔森则以手代笔写出了元凶的名字。哎，你说他设计这么多事儿，目的是什么呀？这些事儿不是他策划的，他只是个执行者。于情于理于规定，你现在都应该暂时的停止工作。可是话里话外，我也听出来了，之前虽然是海港支队一直在调查，但我敢肯定，你不想置身事外。这样吧，这些日子呢，有点时间就自己安排。听说那边正在尸检，你想干什么，我也不管，我也管不了。小乖，小周，你们俩尽量多陪着他。你父亲的直接死因是继发性气管衰竭。那这些毒物是如何进入他体内的？技术队从他办公桌上的那杯饮料中提取到了同样的毒物，两个样本的成分配比完全相同。不出意外的话，就是他喝的那杯饮料被投了毒。要我说啊，这个制毒的人具有相当程度的专业知识，甚至是专业背景。另一方面，所有的有毒成分都可以从正常渠道购买的原材料中萃取出来。但毕竟这些东西是有剧毒的，原材料就这么容易购买，那萃取过程不会很复杂吗？当然，而且大部分含量比较低，萃取出来很费劲。可能从化工原料中萃取更容易，但是这部分呢，我就不大清楚。可，您怎么就知道凶手一定是从原料当中萃取的呢？那有没有可能是从毒物实验室当中偷的这些啊？应该不会。如果是从实验室偷的话，完全可以做到纯度更高。譬如说，尸检中发现的硒含有过量的有机硒，这是很多化工和农副产品都含有的。如果是从实验室偷提纯的成品，不如直接用亚锡酸来的更有效。那如果我们逐一排查周围有购买这些原材料萃取物的企业，有没有可能找到线索？关于这部分，我想你们的官队比我更有发言权。好，谢谢何法医啊，谢谢您啊。不客气。长官，来了。
们这码的什么局啊？也不告诉我一声。叶方舟现在跟只疯狗似的，老刘也牺牲了，他又被拘起来了。咱们长风支队整个已经瘫痪了。几年前，刘长勇在咱们支队内部做了全面的独自调查，虽然提出了叶方舟，但恐怕还是遗留下了腐败分子。叶方舟呢，只是个中间环节，他所涉及的是一个庞大的犯罪组织。据我们所找的情况推断，这个组织等级分明，分工明确，而且利用多种腐化手段，已经渗透进公安系统内部，为他们提供情报和保护伞。现在有证据表明，他们早就有加害支队领导的意图。之前，周迅在私下里也跟我说过这事。这么大的一盘棋，你自己下得好吗？看我的造化吧！由于牵扯到内部人员，在没有完全摸清他们的情况之前，我们决定了先不要大吵金蛇。可是，没想到，这事风险太大。老关，只有咱们俩是无牵无挂。我希望能把刘长勇和他闺女从这事儿里边撇出去。从这些材料当中，我找到一个共同点，很可能牵扯到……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让你别碰这事儿。没几天就退休了，你瞎掺和什么？你少给我耍三星子！我刘长勇也是堂堂正正的副支队长，这件事我管定了。行，你管啊！告诉你刘长勇，你他妈这是找死！我回办公室之后，我一想，这光吵架没用啊，干脆我就把顾局的想法直接告诉他算了。我会找他，老刘，但是他不在。老刘，嘿，哎，老关。我还以为你不回来了呢，我刚跟老刘置了一肚子气，咱哥俩溜达溜达去。刘长勇的牺牲，是我们都没想到的意外。对，但据我判断，其实他们那杯奶茶想毒死的人是我。这也是我绝对没想到的。顾局，老赵，我们俩单聊两句，啊。我先走了。你既然说过不相信我是被冤枉的，为什么不戳穿我呀？你没和他说什么吧？有时候越亲近的人，也不见得可信，包括你哥。213的物证我让小周调出来了，本来昨儿想给你看的，我知道你一定感兴趣。关队，小周还没走吧？还在办公室呢。
但洛卡尔物质交换定律告诉我们，只要进出犯罪现场，就一定会发生犯罪人与案发现场之间的物质交换。王哥，房屋证。来，身份证。好嘞。谢谢啊。关队。哎，小王，小周刚才把物证还回来了吗？还回来了，你俩前后脚的事儿。行，你让我进来一下。哎。啊，是这样，小周不知道，我们刚才在勘验物证的时候，不小心把桌上的胶水给洒了。你赶紧查一下密封袋封好了没有，我怕污染物证。哎哎哎，就这个项目。哎，这您。呀，这个小周呀，真是的，看物证的时候怎么能把胶水放边上呢？看来没问题。是，没有问题。虚惊一场。哎，领导。哎，好嘞，好嘞。那您慢点啊。小周。喂，我有事跟你说，天台见。你在哪儿？喂，喂，为什么在这交接？因为家里不够宽敞。什么意思？你疯了！灭门惨，物证我已经看过了，里边有根嫌疑人的头发，不是我的。我那会儿头发没那么长。如果里边的 DNA 跟我的相吻合的话，那他妈只有一种结果，那就是你的。你跟我说实话，吴征一家五口是不是你杀的？你为什么陷害我？你说话呀！你把所有的人都当傻子一样耍，连你自己的亲弟弟都不放过，你还是人吗？我终于明白，你为什么晚上不敢出门，根本不是什么狗屁恐惧症，是你心里有鬼。关洪峰，我敢堂堂正正的说，我没有杀害吴征一家五口。可你敢吗？啊！你他妈说话呀！
希望你还是能冷静一下。就算是你刚才猜的是真的，你想怎么样？你能怎么样？关队，这是通过海港支队的毒物检测结果，找出了本市所有拥有这些毒物萃取原材料的化工企业，打算对这几家进行排查。一起去看看吧。好。你们怎么才来啊？现在情况紧急，我也不好脱身。大哥现在什么意思啊？大哥现在阴脑门子官司，到处给你擦屁股。他让我接到你之后，马上跟他联系。别怪我，兄弟，要怪就怪大哥不该派你来杀我。刘队是昨天的夜班代班领导，可能是在办公室批阅文件。孩子，接上那小子了吗？可别让他跑了。腿长在我身上，现在这事儿，他说了可不算了。行啊，有你的。不过你可想清楚了，你能跑到哪儿去？你跟大哥最好还是祈祷我能安全。被你们杀和被公安抓，你猜我会选哪一个？动动脑子，如果把你杀了，关宏宇肯定会意识到你是被灭了口，背后还有其他的人。留你活着，大家反而更安全。而且你心里最清楚，眼下这个形势，只有大哥有能力送你安全离开，甚至出境。行，只要你们安全送我离开金港，我就能交出关宏宇。这个提议倒还有趣，不过你最好先收拾掉首尾。什么首尾？化工厂的黄山，还有长春的乔瞎子，这两个人都是可以直接支撑你的。黄山还好说，可是乔森他们，大哥已经派娃娃去解决乔森了，你只要把黄山料理好就行了。喂，怎么样了？刚找，有点扎手。不用了，马上回来。啊，别急呀，半天时间，我最多就需要半天时间。大哥让你马上回来。啊，那不需要我替那姓叶的小子收拾残局吗？不需要了，你回来把他收拾掉就行了。走。我说叶青，你让我干的事我都给你干了，你是什么意思？你这是？啊？郝然，我让你走你就走，哪那么多废话？
走。是叶方舟的车，走，小心一点。关队，没事吧？没事，可能有点累，快去查车，别搞我。跪！嗨，他们姓叶的，你他妈卸磨杀驴呀你！咱先不说你以前白粉生意赚了多少钱，就说你想害死公安，叫我配毒药，哎，毒药我也给你配了，你也得手了。你他妈现在对我这样，啊？有种的，你叫老大过来给咱评评理。叶方舟，你的罪，谁都替代不了。周书童，你怎么到这儿来了？你们刚才说的话我都听见了，你不要再继续假惺惺的了。我没有想过你爸会喝那杯奶茶。不要再说了。没错，当初是你爸害我离开警队的。但是就算为了你，我也没有想过害他。你以为你害的是其他人，我就会原谅你吗？书童，你听我说。把枪放下，你也别动。叶方舟，把枪放下。师姐，快去叫增援。你别动！我答应过不伤害你，但是别人我可不管。你敢？你他妈看我敢不敢？叶方舟！师姐，快去叫增援！关老师，没事吧？快追！待在这儿别动，增援马上就到了。快追！周书童，我对你处处忍让，你为什么非要把我往死里逼？你不好好想想你自己做过的事，你还有脸说这种话？周书童，你为什么就是不明白？这个世界并不是非黑即白的。没错，我他妈是不是好人？但是你以为每个人都会像你一样单纯吗？啊，对了，还有你敬爱的那个关老师，他给你。谁？师姐，关老师。
你，我送你一程。你不是警察，你哪头的？都算不上，帮朋友个忙。兄弟，不管你是哪路神仙，高手，放我一把，还我日后知恩图报。可你看，我都来了，你再不让来，他妈怪我不客气。登城上路这种事儿，不用客气。天和黑夜只交替没交换，无法想象对方的世界。我们仍坚持各自等在原地，把彼此站成两个世界。